PTT 上面现在说全台最帅男人陈中彦，你自己看大家在讨论啊，好帅帅。陈中彦你在台南你就知道他本来就是这个立场啊，但他以前不会这样讲话、啊。你在台南你不知道啊，我跟你讲，他本来是议员，你知道吗？对，他当一届议员，然后被因为台南市升格嘛，那赖神拉他进去当民政局长，对，就一路都是赖清德的系统，所以他等于是跟着赖神到，对。就赖清德当院长的时候，主哥的时候，对对对对对。那他接下来是不是有更高的？你记不记得陈时中也被他甩一锅？陈时中他就直接，他不是陈时中不是说是他召集那个三加十一，那个三加十一，对啊。然后他直接就说没有啊。对啊对啊对啊，他一开始是默默坐旁边嘛，后来说没有，然后陈时中他不吞啊。哦，对对对对对。他八股也很硬啊。你那八股起护中痛，搞不好2024也是会出来。那他是不是想要，是不是有望嘛？在不管是年底或是过完年之后，内阁改组想要不？可是现在表现一下，你这个违反了蔡总统国庆文告的精神啊，中华民国、啊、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啊，他就是互不隶属啊。我知道，可是中那个蔡总统没有讲大陆啊，所以他才说大陆是中国。他没有讲中国啊。所以我反正现在目前主阁并不是赖清德主导的嘛，所以你讲这个不一定对你有利了。哦，哎，辉文哥，这个是对不对？对，又正是这样啊、哦，就是前面你讲这个简淑培跟柯P市长的事情啊、哦，这个我有一句要补充，然后跟这个连接起来。你觉得柯P被这样子，当然简淑培是无厘头啦。啊，我问大家。简淑培昨天在台北市议会这样的离谱的表现，跟2019年在高雄市议会六小福在高雄市议会的表现，谁比较离谱？我觉得哦，很难选哎、欸，不，那没有不会很难选，不会吗？那你跟我讲一下，这谁、哦？翻白，哎呦哇！简淑培，你昨天就翻白眼就好了嘛。你那个汉庭兄可以作证，就是。台北市议会像简淑培掌声招奸呐，跳奸的这个招奸体做这个比较离谱的。可是2019年在高雄市议会，整个民进党的市议员，我特别点名李乔儒啊，李乔儒那时候跟韩国瑜对着干，哇，美来美去，韩国瑜反咨询说你怎样怎样怎样，然后就两个就互骂了。李乔儒前阵子讲什么？又在我们节目也有谈、啊，性感。说他白头发很性感呐、啊，听欧罗陈其迈，然后那个有台绿媒，哇、哦，陈其迈头发全台湾最性感的人，男人，都是阿公爷心情啊，心情啊，对对，看陈忠诚这么大火气，阿罗奇的话性感啊，你讲迄阵个张部长张家柱美工，你是人吗？啊，对，那你是人吗？淘气待在官邸，你是人吗？那你是人吗？那又这样，刚刚来了一个最新新闻，什么什么什么？你看这个怪招真的很多。陈柏惟啊，明天全国下半旗致哀一日，陈忠诚，因为明天公祭的，明天公祭哦，那应该头七就要这样了吧？头七是昨天，对啊，因为后天投票啊。我跟你讲，那天晚上我跟，反正我们后面再谈，后面有哈，来，对对，所以又让我说，当然简淑培这是不可取，但是我希望大家。想想看，这个当初在高雄市议会的这个惨况是什么？会惨到这个地步？那刚刚你剪那个双框，那个是很好，好。那这个就是你国民党的立委要在立法院播这个播给陈中彦看，而不是我们这边看哦。你看这个双面人，哦，双重标准，你播给苏贞昌看，播给他的长官徐国勇看，叫陈中彦给他上来备询。你看你准去讲啥？要给这些拿抗中保台来消费、来耍宝，这个，又在你看我们之前讲这个大陆顺口溜，到了北京才知道官小啊，对，到了海南岛才知道身体不好啊，到了台湾才知道文革还在搞，陈中彦这个就是文革嘛，对，你看你之前不都知道吗？你还侃侃而谈，你内政部次长怎么可能不晓得大陆是哪一国？那你要演这出，我们就要告诉陈中彦跟民进党。想要投机取巧的这些人说此路不通，你要好好的做事，你怎么老是哎我来抗中保台，我来跟蔡总统效忠，然后我就会有关爱的眼神，我就可以升官，我甚至可以当部长什么的，这个是不对的。我不是要骂陈中彦，说为什么他会被下巴？谢志伟也是被包养的、啊，对不对？外交部长说他表现比其他代表都好，跟其他代表大家脸都绿了。哦，原来谢志伟这样才是对的，这样才是被表扬的，那我也来吐血好了。我也来写点书啊，每次写点书，说我也是县民，立马好了。
这整个国家会乱不是没有原因的，就是这样子啊。你基本上承担这代价，所以国民党的立委其实也很幸福。你只要把刚刚右政剪的影片拿到立法院去播，谁在献花，我就骂谁。你那这么简单可以质询，人家都剪好给你的东西，你还不会质询，那国民党立委哈，就算了吧，就包一包了，包一包了，包包宽宽的就回去好了。今天在年代电视台的时候呢，其实那个他们节目有连线高雄激进党啊林宇珍，那林宇珍的表现感觉是比较消极的，就是说啊，我们好像现在也只能等待最后的结果啊。然后当他连线结束之后，然后现场一些绿营的来宾也都说，觉得好像很消极是怎么样？所以在地其实知道大概胜算不大，而且是自己激进党的人知道胜算不大，因为目前为止我们所判断出来，他们把很大的希望都建立在明天的音乐会造势晚会，希望能够从中获得很多返乡回来投票的人。那么当他把赌注下在这里的时候，其实就知道他对在地的经营是空着的嘛，如同我们昨天所说，他没有在地的里长、商圈、市场、公庙的人员主动来帮他站台。理论上你在最后一周，你在自己的脸书应该就是在地民众跟你的合照，这才是显示你跟在地人民在一起啊，但没有啊，到目前为止都还是全台各地的民代、全台各地的民嘴来帮你加持，这有什么用呢？实际上对你的投票没有任何作用。所以目前这个陈柏惟团队寄一切希望于明晚的这个活动，那么这其实就是已经不会赢了。在一个区域的立委选举当中，如果你把希望寄放于前一天的造势晚会，这其实就不会，表示你到投票前一天都还没把握嘛。对，那我们有选举经验的，我也不敢说很有选举经验啦，但大家应该都知道，就是你到了选举前一天，你自己能够知道你能动员的票数有多少，你手上的票有多少，而且你不会寄希望渺茫于在一个叫做返乡投票的人呢、欸。那是一个非常不可靠的，票应该都定的差不多了啊，不想变多。前两天说高铁、台铁的票很少。对，那不知道这两天有没有变多，就那是一个很不可靠的这个因子啦。所以这个对陈柏惟来说应该也是相当紧张，那民将来说就非常的开心。不过我还是要回头讲一下那个这个什么大陆不大陆的这些事情。来来来，因为呢这个塔利班现在的做法，我不知道，但有先前有一本书，乔治欧威尔的著名政治小说叫《1984》，那里面就说这个独裁的统治者他们会创造一种叫做新语，就透过语言来给人民洗脑。所以其实民将长期在干就是这件事情。陈水扁执政就给教科书定了一个叫5000个不当用词，把所有的这个文字都去中国化，所以两岸就要被民进党定义成叫做两国，写在教科书里面。李白是我国古人，好不好？要改成李白是中国古人，以此类推，就连音乐课本都要修改。什么爷爷爱看这个国剧，不行，要改成爷爷爱看中国京剧。那这一些用词呢，就一脉相传，一直到现在都没有改过来。所以过去以来、哦、通常那种什么针对大陆跟中国两个字去做纠正的，都只是网友塔绿班的这些作为。就如果我是一个很普通的人、啊、我发表所以我去大陆旅游这么简单的心得、哦、如果放在 PTT 上，下面马上就会网友出征，去你的大陆，可是中国，那因为他们就要塑造两岸一边一国嘛。那么这样的一些出征性的言论，现在透过陈中彦是上升到什么？是上升到出征记者，就是在盯记者，以后记者谁还敢讲大陆，那我就当场定你啊！所以那一家电视台未来 还会再讲大陆吗？可能他就不敢了。中国时报，对，他可能就不敢了。或者呢，那未来他的采访肯定也会受到很多的打压。我到时候把那个影片的档案有没有，就是传给各媒体。然后如果陈中彦讲说大陆是哪一个，立刻播给他看，立刻把我刚刚那个影片播给他看。哎，大陆哦，你自己有讲哦，就是中国，对。你不要点我就不给他看，这样就好了。对，那不论呢，他们如何在玩弄文字游戏，都没有办法改变的一个事实，是我们的公家机关还有一个单位就叫做陆委会，而蔡英文曾经就是陆委会的主委，这是他们无法改变。所以你就去问蔡英文就好了。对，所以我们的这些官员呢、啊，都在上行下效，都在玩弄文字游戏，都在着重意识形态，铲除异己，徇私枉法，鱼肉百姓。那么人民又如何能够得到安居乐业呢？